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关晓彤。今天呢，我收到了一个挑战邀请函，当当，看一下，还有一个手机天猫 APP 和半亩花田的小盒子，上面还写着镇店之宝。我的天哪，是什么呀？原来是半亩花田的苦参除螨皂，就是这次天猫双11的镇店之宝啦。用它来洗澡真的是超级温和，而且还可以去螨虫。让我们看看挑战书是什么。亲爱的关晓彤女士，你好，感谢您对半亩花田长久以来的支持，特邀您参与半亩花田镇店之宝挑战赛。60秒内将苦参净螨皂揉出一盆的泡沫，即为挑战成功。那我们开始吧。哇，这要喝个沫沫耶！这就是我在1分钟之内做出的满一盆的泡沫，真的是非常的绵密的泡沫。我的挑战成功了，你想挑战我吗？打开手机天猫 APP， 搜索天猫镇店之宝，发现人间宝藏，立刻就能获得同款哟。